不对，握手，这回对。握手，不，握手，给你，握手，扭成这，握手，握手，早答应。握手，小姨，我知道咋能吃到狗粮的？夹个猪脑袋就知道吃，怎么吃的？第一步先给嘴巴子，第二步给手，第三步吃。让不让狗睡觉了？成天跟蛋壳给一起，不学好的。我咋的了？你说哑着了，谁家小姑就打呼噜放不进个哑睛？这不能跟我学做一个清静的周女啊？快不打这个大呆了，行了吧？爱去哪儿去哪儿，我可下能睡觉。刚才是不是过分了呀？谁敢跟你俩较劲呀？你说哑就对。哎呀，我出去找找吧。